我的茶呢？茶。康叔，杯子。康叔来了。康叔，等一下，我累了。你还累？其实我不是胖叔，我是你最讨厌的唐叔。有差吗？打扰，告辞。慢走，不送。好啦，二位，你闭嘴。黄子爵，你愿意嫁给我吗？我，霸总，嫁你。我就问，嫁不嫁？嫁。